床边故事第36集：社会道德狗。在直播谷的另一端，巴福那只自称社会道德狗的拉布拉多正在网络上巡视。他偶然发现了童子大师的直播间，一个以其犀利而直接的风格著称的老鼠。在直播中，童子大师正在对着镜头热情地讨论。突然，他的话题转向了观众的反应。你们这些观众啊，跟废物没两样。童子大师边说边看着聊天室的反馈，显然不满于一些观众的挑剔评论。他继续说，还有些人就像那位拴牢的门一样，什么风都吹进来，什么话都放出去。他的这种说法虽然尖锐，却也让一部分观众感到十分直接和真实。这正是他们喜欢童子大师的原因。巴福看到这一幕，感觉必须得介入了。他穿上标志性的道德披风，加入直播，正色制止童子大师。直播是个展示才艺的地方，不是发泄不满的垃圾桶。我们应该用言语建设，不是拆毁。童子大师被巴福的突然出现弄得一愣，随后咧嘴一笑，挑衅道：哦，道德狗大侠来了，教我吧，除了直话直说，我还能怎样？难道把真话都藏起来，让这些冬日太阳感到温暖些？巴福毫不动摇，坚定回答：言辞激进和随意指责只会让你失去更多朋友。我们的每一句话都可能影响到别人。你可以保持真实，但也要尊重听众。经过这次对话，童子大师沉默了片刻，然后深吸一口气，对着镜头说：可能我有点过头了，给那些我可能冒犯到的观众道歉。今晚的直播我们就不带脏话，试试新风格。尽管他在直播结束后又回到了老样子，但这次的事件让他的直播间的气氛有了短暂的改变。而巴福这只社会道德狗意识到，改变一个人的习惯确实不是一朝一夕的事，但他的努力至少在观众中种下了一些思考的种子。